感觉这里已经没有路了，走着走着就没路了。就停好车了，停好车，我们现在这是一个广场，也算是起点吧，也算是徒步的起点。可以看这边有很多当时的大炮之类的一些。广场中央有一个纪念碑，贝洛森林战役。现在就沿着小道去森林里面转一圈，跑一圈。今天的地有点泥泞啊，下着雨，地有一点点泥泞，不过还好。雨有一点点大了，不过没事，我穿了冲锋衣了。哇，这森林植被挺茂盛的嘛，还挺滑。哎呦，刚才下坡。现在有爬升了，哎呦，呼，现在开始爬坡了。这个铁栏后面就是我们刚才参观的美军墓地了。被圈起来，据说这个地方当年是德军还是的指挥所。了，旁边就是田野、农田。哇塞，这块路比较野。哇塞，看来这块路很少人走啊。哎呦，还好今天穿长裤了。哇，这些植物都是很锋利的。
觉这里已经没有路了，走着走着就没路了。这可能是条路吧，走。爬坡。感觉这是一条路，但好久没人走了啊，回来了，回到大路了。好，回来入口地方。好进去啊！走。现在跑回停车场，可以看到这里距时巴黎53英里，距南斯45英里。法国北部的索松26英里。